主料，羊肉片200克，洋葱一个，辅料，孜然粒5克，孜然粉5克，酱油15毫升，白糖5克，盐5克，蛋清一只，料95毫升，香葱2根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，羊肉切成薄片，用清水冲洗5分钟去除血水，然后加入蛋清，料酒抓匀腌制20分钟，洋葱切成薄片，香葱切成3到4厘米长的段备用，炒锅烧热到用手置于上方能感觉到明显的热气，然后放入适量油，放入羊肉片迅速滑散，炒到肉片变色后盛出，再次加热锅中剩余的油到四成热时，放入洋葱炒出香味，然后放入之前炒好的羊肉片，淋入酱油、孜然粒、盐、白糖拌匀后炒出香味，最后在出锅前撒上孜然粉、香葱段拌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羊肉片要切得薄一些，这样便于入味成熟，更重要的是炒好的羊肉片四周会微微焦脆，口感非常好，这个菜用牛肉片来做也很好吃，也可以用火锅剩余的肥牛片、羊肉片来做，但是一定要将水分炒干，否则口感和味道都不好。孜然粉和孜然粒虽然都是同一种调料，但是两者的口感不一样，特别是加入少许孜然粒后，羊肉吃起来味道会非常香浓，比单独用一种要好吃的多。洋葱最好选择紫皮的，味道非常香，将香葱换成香菜也不错，但是都不要过早的放入，长时间拌炒后不仅容易出水，还会使口感变得软烂，不好看也不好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